咳嗽太凶太顽固，记好2个便宜招，1分钱都不要多花。不管你咳嗽有多长时间，这条视频可得收藏好，全家老小多种咳嗽问题都用得上。第一个，极致糖浆，它能调理全家大大小小10多种咳嗽问题，小到感冒流感后引起的咳嗽咳痰、咽痛弹簧，白天咳晚上咳，甚至咳到胸闷气喘；大到呢急性支气管炎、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引起的不适都可以用到它。里面都是些鱼腥草、金荞麦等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的中药材，老人小孩都合适。第二个，甘草干姜汤，也就是干姜6克、炙甘草12克一起煮水喝，可以驱风散寒、补中益气，适用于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痰白、量大清晰、头痛怕冷的朋友。你都记住了吗？